接下來我們要持續關心到的是川普的鐵拳哦，這個關稅鐵拳竟然是砸向了自己的盟友，不管是歐盟或者是今天我們討論的加拿大、南韓，都被迫在這個時候轉向了態度上轉向北京。中國在此刻竟然坐收漁翁之利，今天一起的來做關心。趕快來看到這是一個最新的畫面，是在倫敦的這一場 NBA 的球賽例行賽。美國的國歌響起的這一刻，現場的館內不是安靜肅穆哦，而是突然間有民眾喊出了怒吼聲 ，Leave Greenland alone， 放過格陵蘭。我們來看一下現場的最新畫面。這場体育賽事成了川普霸凌外交的一個現場哦，包括了这個民眾高喊放過格陵蘭，而現場民眾一陣的鼓動，還支持了這位抗議者哦。其實呢，我們現在看到的是看起來是一個球賽上面的一個小插曲，但是也真實反映了全球現在的心聲。尤其我們趕快要來看到的是，來自於《金融時報》等報道特別做了一個最新民調，來自於歐洲外交關係委員會的民調，趕快來看到，他們認為說，川普的第二任期開始，從關稅全面開火到現在，直接就威脅自己的盟友的主權啊，甚至把安全變成了自己勒索的工具，因此他們非常的不看好美國。他們認為，在接下來的10年，只會讓中國的影響力變得更為強大。這是來自於歐洲的最新民調顯示。那麼，包括了來看到是布魯金斯學會也直接說了，這樣子的狀況是北京最期待的一個局面。確實哦，現在川普是把自己的盟友給推向北京這一面。不管我們剛剛提到的歐洲、歐盟國家，不管是加拿大，甚至是南韓都被迫轉向北京嗎？趕快來看到實際上發生了什麼事情。在近期哦，中國大陸跟這個歐盟的關係變得更好了，它調降歐盟的豬肉反傾銷稅，歐盟則降低了對於中國進口車的一個關稅。但是我們來看到歐盟國家跟美國關係可以說是快要撕破臉了嗎？川普揚言要掌控格陵蘭，並不排除動武，並且加徵針對於歐洲8個國家的關稅。再來看到除了歐盟之外，加拿大跟中國的關係也變好了，中加現在互降油菜籽跟電動車的關稅。反之，我們來看到是加拿大用經濟武力狂吼，說要把加拿大變成自己的第51州。接下來最後是南韓哦。北京持續的深化跟南韓之間的關係，包括韓中戰略合作夥伴關係。另外一頭，我們則是看到川普揚言要撤軍4500名的駐韓美軍，施壓南韓得介入在台海戰爭當中，把自己的盟友全部推向了中國。而中國持續的來跟美國持續脫鈎。最新數據趕快來看到，它降低了對美國的出口，而這些出口轉向了不管是非洲國家、歐洲國家，或者是東南亞國家，讓2025年中國大陸在全球的貿易順差竟然高達了超過1兆美元，數字創下了歷史新高。尤其要特別來看到全球南方國家在未來5年會更靠近中國，這是他們自己的說法。因為呢，我們包括看到了南韓、巴西、俄羅斯、土耳其有1半以上的民眾都認為中國大陸是更可以信賴的。所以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大使怎麼看了川普這一次他說喊出了要搶奪格陵蘭，那美直言這是逼盟友向中國靠攏。川普的盟友現在難道最後只能都靠向中國嗎？大使怎麼看？那個川普現在很清楚，他有他自己的雄心壯志啊，他做了美國總統啊，他就要替美國開疆闢土。他看上了格陵蘭，也看上了加拿大，這是他的目標。對，那他也說了，他不遵守任何國際法，他只相信自己的道德。他的道德就是什麼呢？就是讓美國再次偉大，美國第一，這就是他的道德。所以我覺得這些世界上各國，不論你認為你是美國的盟友，還是你是美國的朋友，還是你是美國的泛泛之交，還是你是美國的敵人，還是美國人的對手啊，那都不算了，那都不重要。你自己認為什麼都不重要，因為川普現在過去2.0以後的作風很清楚的，不管你是盟友、朋友對手、敵人還是路人，川普對待你們的關係只有2個原則：第一個，認錢不認人；第二個，
認權不認人。權是什麼？權是拳頭的拳。哎，你拳頭大，我就跟你妥協，我就跟你什麼好好談，我就說你是我的好朋友。你沒有拳頭的話，就說你手上沒有牌，你別想跟我討價還價，對不對？所以這就是認權不認人，認錢不認人呢。也就是說，好人，什麼叫好人？給美國錢的人就是好人，對。那欠美國錢或者占美國便宜的，通通是壞人。所以這個是川普的眼中的世界，然後眼中的這麼多其他國家跟他關係。所以我今天覺得看很多歐洲國家一直在怎麼講，一直在哀叫，說啊美國這個不認這個不沒有把我們當盟友哈，這個盟友已經不存在啦，盟友沒有價值啦，這種哀叫沒有用啊。川普從打心裡就沒有把他當作盟友啊！我剛剛說他只認錢不認人，哎，給錢就是朋友，不給錢就是什麼，就是敵人。所以呢，這個格陵蘭事實上，我認為美國要定了，而且他有實力。對，如果歐洲人真的有實力，真的有決心的話，不會只派37個人去，而且德國真有決心的話，不會派了15個人在格陵蘭待了44個小時就回家了。然後他的原因說，我們任務達成了。你會想到調了15個人，花那麼大功夫，這個浩浩蕩蕩跑到格陵蘭44個小時，說任務達成了。他說我們只是去偵查的。哎，格陵蘭有220萬平方公里的土地，對，你偵查44個小時，你偵查什麼啊？對不对？所以就變成原因，德國很清楚。德國沒想到，川普總統說2月1號開始。給你的關稅增加10%的怎麼懲罰性關稅？德國好不容易才跟美國啊達到一個平衡，也就是說，尤其是德國的汽車，德國的汽車，美國可是大市場啊。美國人雖然這個開什麼車都喜歡，可是特別喜歡這個賓士啊 BMW、奧迪，在美國很暢銷的，還有就是比較平價車 Volkswagen 也是啊。所以10%的關稅，德國就撤軍了。你想想看，格陵蘭他會有救嗎？然後這些歐洲的媒體一天到晚去報道說格陵蘭民眾反對，那都是因為反對的人就那麼多人，你都去請他發表意見了，贊成的人你都沒有去找人家，你在做政治宣傳啊。我覺得川普是看好了，第一個歐洲國家都是什麼紙老虎，不敢跟美國人對抗。第二個呢，格陵蘭57000人。這個花點錢搞不就解決了？最後就公民自決，然後呢決定加入美國，把主權交給美國。那格陵蘭在美國，在川普眼裡，格陵蘭的武力就是一架雪橇加2個哈士奇，這種國家他怎麼會放在眼裡？是。好，所以一方面我們剛剛看到的是川普他現在持續的向盟友施壓，那另外一方面，現在全球有多個國家就說他們認為比較看好未來10年中國大陸的影響力，有沒有可能出現東升西降？上次哥怎麼看？當然，就是因為川普這些野蠻的作為，大家都覺得哎呀，跟美國這個交往不太好，然後就感覺上跟中国可以靠近。很多人的研判是這樣子，可是我覺得不是這樣子。我認為現在大家在看會跟中國更靠近一個國家，因為不是靠感覺，它要靠很多政治、經濟、外交的全盤的盤點。所以未來10年大家在考慮什麼？大家考慮的關鍵是10年後中國會不會超越美國？我認為這才是一個關鍵句，也就是大家現在在盤點，美國這個怎麼東升西降，但這個東西都是漸進的過程。但是如果真正的有一些政治人物或有一些國家領導人下定決心要跟中國靠近，很大的原因在此。我為什麼這樣講？首先，我們都知道現在2026年，中國從今年開始“1055”計劃已經開始了，它要一直建設到2030年。而且不要忘了，因為大家其實只要在國際上，任何國家都知道，當年中國在2015年的時候說要建設2025年的中國大。做卡利迪亞連肖維，沒有人相信什麼科技建國，講了哈利巴拉的。可是到2025年看到，特別是科技各方面基建、軍事全面的就鋪陳開來。我再引述一下 J.P. Morgan 有特別分析，現在中國對於未來10年之內，對於其他國家的吸引力有什麼？你讓人家 J.P. Morgan 怎麼盤點？不是講什麼川普這些東西。第一，他講中國大陸因為15開動當中有一個長期目標的 GDP。
鎖定2035年要達到4.54萬美金人均呢，14億人口，每個人都已經快要150萬台幣很恐怖的這個是很具體。第二個，現在 JP Morgan 說，中國大陸現在所有的建設，而且做到了，證明他們能夠做到非常高質量跟平衡的國家政策。而不是說現在川普搖擺的，所以這對其他國家有吸引力。第三個是中國科技的發展的創新力，現在是非常非常強，甚至認為可能贏過美國或不輸美國。第四個是中國大陸全面的生活水平、基建各方面的照顧，比想象中更遠離過去對於威權或共產主義的這種形象。它那裡面的甚至自由程度跟產生出來的社會新價值跟美國不一樣的，這是 JP Morgan分析出中國大陸吸引其他國家的地方。所以我想最重要的其實還是什麼？還是錢啦。以上海在前2天正式表達，上海他們要求自己未來1至5年內每年的 GDP 人均就要成長6%。給自己開出了這個條件，所以其他城市當然也會有壓力。所以中國不只是一個北京政府的頭腦，也包括是一個地方政府。就我們對比像美國各州吧，對比像剛剛其實大家講歐盟吧，大家各省的當中都有自己的期許，都在找自己的定位，而不只是聽命而已。而且這種競爭力跟發展力，其實這就是中國現在其實吸引人的。你不跟中國做生意，但你可以跟福建、跟廣東、跟上海做生意，你可能賺得盆滿缽滿了。好，所以確實歐洲國家現在也在看說，10年後中國大陸到底會不會超越美國？他們現在到底要向哪裡押寶呢？歐洲現在其實，在美中之間還是持續的兩邊押寶，但是也有非常非常多的爭議。尤其現在歐洲國家持續跟中國在經濟上建立更好的關係。剛剛提到了嘛，歐洲跟中國達成電動車以價換稅，那中歐關係破冰，貿易戰止血。歐洲覺得，企業界沒有這麼壓力大了，但是另外一方面，他們在這個安全上持續的呢打着安全大旗，要來淘汰中國大陸的設備，不管是華為、中興，那電信跟太陽能還有綠能方面也要持續做到去中化。歐洲什麼心態？他這樣子反覆不定的行為，會不會在中美之間變成一個淪為犧牲品？還是這樣反而對他們比較好？幹哥怎麼看？我看根本不可能吧？你說電信系統還有什麼綠能等等，你要去中化，你怎麼去跟中國的價格競爭？而且越來越不能跟中國競爭，這才是事實，對不對？大家去想，全球90%的太陽能電池產自於中國，現在美國說不行，來布魯塞爾、歐盟，你們現在都要慢慢的去中化，要淘汰中國的設備啊，電信網絡啊這些設備，還有太陽能這些裝備，你都一定要慢慢來去中化，可以跟我們美國合作。問題是成本呢？成本在哪裡？加拿大總理卡尼最近就是跟中國達成了協議，就是好了，拜託我們不要再打這種關稅戰了。雖然說我們是以美國馬首是瞻，但是最近可以緩和一下。對，啊，15%關稅我們可以緩和一下，因為拜託我們加拿大農民的油菜籽真的沒有中國市場，我們就掛了。對，所以這個是現實的問題。所以你就要想想看，我就舉個例子，西班牙曾經跟華為達成一個協議，幾年前。他做了一個什麼？你知道嗎？就是這種高階的錄音存儲設備哈。你這樣聽起來好像這完全是一種一般的經貿議題嘛，對不對？然後馬德里認為說這總不會有安全上的顧慮吧？結果華盛頓說不行，我們覺得還是可能會被竊取資訊的疑慮，所以說你還是要跟中國跟商務部特別強調，不能有國家的機關去干預你們這種的錄音存儲設備，因為這裡面牽涉到一部分的 AI 的智能權，你知道，所以連美國都要管這樣的事情，你就曉得說，其實說一句實在話，美國在處處它都在防禦什麼？防禦中國可能會從跟歐盟的一些技術合作以及經貿協議裡面得到好處，或者是什麼？得到他們可以利用的機密架構，這個是美國最忌憚的。可是你要想想看，中國的市場它本來就是什麼？就是公平競爭原則。那歐盟它本来就是強調公平競爭原則的。如果說你今天要打破公平競爭原則的話，就像現在，因為歐洲一直以美國勝利了，歐洲就勝利了。他們的觀念是這樣：美國得利了，那歐盟就得利了。那是從1944年
諾曼底登陸到現在的觀念。可是現在的觀念已經完全被川普打破了。美國得利了，歐盟你不能得利，只有我有利益才是真正的利益。你們如果要分我的利益，別想。所以這才會有格陵蘭這件事情的發生。所以大家就在想說，現在你要入侵歐洲嗎？你要入侵格陵蘭嗎？你本來是我們利益的守護者，現在是要跟我們索討利益嗎？所以歐洲這一段時間，我跟你講，未來10年會嚴重影響歐洲人的想法。他們會認為說，美國現在不僅是20%的歐洲人認為他們是敵人，而且會越來越高。到了將來，不僅僅是川普卸任之後，我覺得歐洲人對美國的態度會完全改觀。好，謝謝幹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